Hello， 各位兄弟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老头 Old Man。今天呢，我们要来玩这一款算是还挺有趣的一款游戏哦。那这款游戏呢，是一个观众推荐给我的哦，叫做《自杀的家伙》。然后呢，这个游戏的内容我还没有玩过哦，我上网有去查，他说呢，这个是一款顾名思义嘛，就是自杀的家伙嘛，就是要想办法让自己死亡的一款算是逗趣的游戏吧。然后呢，故事好像是在说一个好吃懒做的一个人，就是这个哦，有没有看到这个胡渣大哥？哎，好吃懒做，所以整天喝啤酒。然后呢，每次喝醉之后都会睡着。然后呢，我们的游戏方式就是进入他的梦里面哦，我们会在他的梦里面玩这个应该是说我们会在他的这个梦里面呢来进行游戏。然后呢，想办法醒来哦，醒来的方法就是自杀。啊，应该有很多种游戏都是想办法让主角存活，但是这个游戏呢是却想要让主角自杀。哦，这是一个有点奇怪的一个游戏模式哦。好吧，废话不多说，哎，我们直接开始游戏哦。啊，自杀的家伙哦，结果他现在喝醉了啊，又准备要睡着了。哎，困起啊，哦，可怜的自杀家伙，哎，我在做梦吗？嗯，的确我在做梦。哎呀，跑怎么跑那么快啊？所以说我现在想办法自杀，是不是？啊，我直接从外面跳下去就好了啊。啊，这不就自杀？耶、yeah! ！然后我就醒来了。哇，好可怕！哎呀，我刚刚什么东西都没有按，我直接从大楼上跳下来。啊，接下来呢，继续睡。喝了一口，又继续睡。哇，这身上很脏，他没有洗澡这样子。哦，够继续困。跳下去就好了。好，这是第二关。啊，我第一关也过太快了吧？那这个要自杀其实非常的简单啊，没有很难啊。啊，现在怎样？这个是我的瓶子掉下来了。哎、hey ，哦，我的酒瓶要掉下来了，哎、hey ，呆，我必须快点醒来，瓶子要掉了，有没有？我必须要趁瓶子掉的时候瞬间醒来，哦，瞬间醒来，赶快拯救我们的啤酒，啊，哦，好，我靠，这是哪里啊？我的梦居然在这里，这是什么东西？看不懂。Milk， 哦，我有看到这个牛奶，这个蛋，其他的有点 不太懂。哦，这是什么东西？进入本关，请左键。哎、欸，它关卡居然是这样子哦。喂，这是关卡制的吗？啊、哦，算了，不管了，进去看就知道了。左键进入。好、哦，我醒了，我在火车上面。哦，这是要不要放 BGM？ 随便你这样子。滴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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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滴，会不会有版权啊？算了，尽量不要有什么版权攻击。哈哈，好，这把它关掉好了。啊，现在我们在火车上面是什么？要激活附近的物品左键。现在是新手教学是吧？哦，按了之后我就可以上去。哇、wow ，然后呢？往哪边走？往回走，往回走，看一下有什么东西。这什么？这个是一个彩蛋的概念吗？拿到了一个人像。哇，人像奖杯。我应该是要到前头吧？哇，我靠，要太肥了，跳不过去，怎么办？哇，哦，有了。哇，哇吼！哇吼！往前走看看。我觉得这时候应该来个看板，然后就打到我的头，然后我就自杀成功了、啊，对不对？应该是这样子才对啊。我这边跳不过去。哇吼！哇吼！好，跳车！跳车！跳车！哎 ，what？ 哇！没有死。啊！
就是要这样死了，是不是？啊，我懂了，我懂了。哎，我又醒来了，我又醒来了。啊，第一关过完了。啊，这关卡字的，太好笑了吧？哦，那奇怪，为什么这每次虫子这边都会有一堆食物可以让我们吃？啊，这个游戏怎么存档啊？第一关，一个奖杯，还是说它这个死法可以有很多种？哎，这边有热狗，试一下。没关系啊，我们都是先慢慢来，到后面呢再不断的测试，看有没有别种死法，好不好？第二关，不要开声音，我已经关了。哇，前面还有声音呢，算了，随便。嘟嘟嘟嘟嘟嘟，啊，我这样不就好了？笨死了，音乐。嗯，没有用。Hello， 效果音。完了，这应该是 bug。林北都关了，还有 BGM。哎，这可以捡起来哦。原来这可以捡起来哦。好，随便。我已经不管了，音乐关到底就好了。好，继续。这是什么东西？哇吼！按住一。然后呢，拖动学会攀爬，按住 W， 箱子拖到这边来，没问题。哇吼！我上来了，超神了！你闭嘴！别在这边等等等等。啊，这什么？捡取物品左键。哦，原来是这样子啊！哎，挺有趣的嘛。转转转，好了。这可以不要了吧？啊，这什么？我靠，上面这边看起来超危险的。哦，按住一，可以把球抛出去。嗯？哦，按住可以抛出去哦。啊，这是什么？拉一下。哦，把它压成肉饼这样子。哎，我这边捡到一个，水哦。驴驴，哇吼哇吼！啊，这个嘞，这个是一样的意思。啊，我是要去给他压死，是不是？哇，我要怎样才有办法让自己醒来？要怎么让自己醒来？放这里，看一下会怎么样，给他压一下好了。哇吼，哇吼！哇哦，被挤开了！哦，我大概懂这个要怎么让自己自杀了啦！哇哦，喂，居然没有，可恶！让我死了吧！我又摸到了！哎，哥哥啊，我刚刚不是已经开过了？撞一下，有了吧？起来吧，对不对？EK 啊！我又醒来了。哎，没有，我没有醒来，我是在梦世界里面。关掉，超神了。继续，第三关，外星人。哇，这一关外星人是怎样？哦，来到了一个很神秘的地方，按下去会怎样？按下去之后，我们整个是往下飞，是不是？哎呦，天旋地转，搞得我头好晕哦！天啊！往左边，往右边。哦，哎，这边有一个捡一下，转到。嘟嘟嘟！哇哇哇哇！这不能开吧？红色的，红色不能开。哦，这边居然有一条小路，看下这有什么。我，哎，这下面蛙哥，这又是什么？可以跳到上面吧？好，大概这样子放着。
我好，把它推下来，关掉，吵死人了，少跟啰里西巴说，啊，这个有什么用啊？按一下按钮，嗯，什么声音？天旋地转。 终极天旋地转，哦，这个是类似发电机，是不是？你看我开电的那个黄色是电量表，是不是？不是电量表，黄色是代表有电的意思。哎，啊，为什么我不能？为什么我不能把它拖过来啊？好，一个，这里。 好，我现在想办法上去了。嗯，大概知道怎么做了。这样子，这个解谜非常的简单啊！我说，啊，都不给我抓，哥哥，抓一下，抓一下。好，往后推，哎。 也不能走太快，你走太快之后，他就直接给你脱离了。呵，然后这边再往前推 ，perfect。哎，小心一点，小心一点，不要掉下去，不要掉下去了，千万不要掉下去，我很需要，我很需要你们。哇，尴尬了。呵，安妮，有了。 咦，碎啦！没打巴的嘛的鬼，这个应该是可以拿来开下一扇门吧？就是那个红红的打不开的，有没有？不是这一扇，你看跟着这个黄色的线，哎，不对哦，直接按按钮哦。哇，那这边的都没打开过哎，还说这是另外一种死法，算了，不管了，按下去就对了。哦，时空大妖镜，大冲刺！ 好了，我要死了吗？我要死了吗？接下来干嘛？只见他现在不断的往前冲刺。啊，我知道了，是不是要看到陨石去自撞？来来来。 是不是要自己去撞陨石自杀？可是我必须要找得到陨石在哪里，绝对难不倒你。这边没有看到半颗陨石，我看见了，有停止啊！哎，不要转不停，我要怎么让它停下来？ 上来一点，就是这里啦！呀，再来一点，再来一点，再来一点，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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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我要冲向太阳系，我要燃烧殆尽了！来来来，让我们来看一下冲进去什么样子。好，我们要自杀了，自杀突击队，过了，过了，哇！被烧死了，被烧死了！ 冲向太阳，啊，原来其实是如此的简单，如此的简单明了。呵，啊，没有下一关，下一关在哪里？说好的下一关底的，哎，还没有登，哎，有了有了，看到了看到了，这是什么？第四关，不知道是哪个关卡。哦，有一种探险，古墓探险的感觉。 我必须要死好几次才会醒来，这样子。那本来只要死一次，后来搞到现在是至少要死个四五次以上这样子。嘿，可以开吗？这个需要一把钥匙。然后我感觉这个地方踏板一定会有什么机关之类的。哦，踩了它就下来了。等下我要去另外一边看一下。 前面我还没看过，哦，前面就是要拿这个中间这个圆圆的啦。
什么声音？什么声音？哦，掉下去完后楼梯可以往上爬就是了啦。哦，啊，那个声音应该是中间的那个声音，中间的那个不知道是什么东西的，有点像那个什么，那个什么，复活岛里面那个神像的那种感觉。哦，什么魔什么泥的，啊，忘记了。好哦，接下来了，二选一，选一个，我选这个。哦，没事，我选这个，没事。还是说两个要一起按？这怎么可能的事情？我们没有任何的道具，该不会是拿这个吧？好吧，我觉得应该是捏住这可以用了、啊。难不成那个宝箱啊？试试看吧。喂，哇，嘿嘿嘿嘿 ，Good， 好啦，应该是宝箱吧？去拉一下。宝箱看起来挺重的啊，还真的嘞。啊，宝箱不打开，拿来当东西压着这样子。哦，终于懂为什么中间要一个凸起了，就是方便不让我过去。哦，不方便让我过去。哎，靠背啊！来来来来来来，又不能走太快。好，有我成功了，过。再来呢？哇吼哇吼！闭嘴啊！然后呢？这边是三个啊，那很简单啊。我把这个拉过来不就好了？先拉这个嘛，对不对？先把一个拉到这边来，放着 ，nice。然后我们上面还有一样东西，是不是？那个东西也能拿来放啊？喂，居然是弹弓儿，弹弓儿，啾！啾啾啾啾！哇你嘞，没有用啊！还说跟天花板有什么关系？哎呦呀，文来如初，挺有趣的嘛！我看我肚子好肥哦，我怎么可以这么胖呢？开，有了，居然是一个骷髅头，啊，怎么捡不起来？快点把头颅给我搬出来 ！Hello， 哦，有了 ，Hello， 你好，一个人吗？嘿，过了过了过了，简简单单，轻轻松松，哪有什么问题？好，再来了，接下来要干嘛？哎，哦，这时候就运用我们的弹弓了，啊，用我们的弹弓射了，非常的简单。啾啾啾！射！射！射！过了，这应该不会有什么打王之类的吧？走，再走看看。哦，哦，不捡钱，专门捡雕像。他每一关都会有一个雕像啊，我觉得这就是一个类似像是。隐藏要素的东西啊，哎，啊，全部捡完不知道会怎样哦，就是可能拿到了一个隐藏关卡之类的吧。哎，开个门，我觉得这个待会一定有用。这干嘛？压上去就会上升，啊，就这样就好了。跳，跳，哇，你嘞掉下来了，没关系，继续。跳！哇！我的跳！这怎么可能？我就不相信。虽然我胖，但是我觉得我跳了起来啊！哇！见鬼了！算了，我给他放在这里，看一下大家有没有办法把他射过去。我觉得这是运气成分蛮重要的、欸。咻！咻！
啊，居然没有，怎么办？接下来知道怎么过？根本跳不过去啊！等一下，这叫可以跑吗 ？Shoot， 不行啊！我可以闭眼睛啊，眨眼是能干嘛？我现在发现我能眨眼欸。你是我的眼。哎，有了，上来了。啊，我刚啊，这样就可以上来了。那我刚才干嘛？你可以安静了。好吧，聪明反被聪明误 ，sorry。我靠，这边一连串解谜，又在哭腰了哦。放着。哦，上来了，这边，这里，哇，这附近该不会会有那个人物彩蛋吧？这边要不要跳？哎、欸，那边有一扇小门呢、欸，啊，那应该是先跳这里。我来了，走这里。干单，耶、yeah!。终于从后面来了，耶、yeah, ！我终于触怒众神了，我要被吸了啊 ！Now， 死去！益智游戏，哈哈哈！哇，过了啊！这上面是什么？我们现在所游玩的时间进度吗？下一关在哪里啊？看到下关在这里，所以说什么次序混乱，所以说这所有的关卡到底有几个？到底有几关啊？五，我看一下、喔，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哇十九二十二一。总共21、22关 ,23、24, 我靠有24关。哇算了，我觉得我们今天差不多先玩到这里好不好，后续的关卡再慢慢的玩上去啦好不好。如果你们喜欢这个游戏呢、记得多按个喜欢啊，然后以及就是把影片分享出去或在下方留言好、啊、让我知道你很想要继续看这个游戏好不好。啊，我们下一集自杀的家伙再见面了，拜拜。